002型航母服役在即，引发了全球关注。远在南美的巴西也关注着中国的航母发展。有巴西人说道，别忘记我们曾帮助过中国海军。经过第七次海试归来，国产航空母舰甲板上清晰可见的舰载机滑行的轨迹显示，中国海军第二艘航空母舰002型已经非常接近服役状态。大多数的分析认为，在九月份，这艘航空母舰将会刷上17的舷号，被命名为山东号，正式成为海军最为重要的旗舰。这艘虽然并不是全球最先进的航母即将服役的消息引发全球关注，毕竟这是中国第一艘完全国产的大型军舰，标志着中国进入了航空母舰建造大国行列。而中国第三艘航母被称为003型的航母的先进性毫无疑问会超过这艘即将服役的002型航母。但是从海军发展的意义上看，002型的建造到服役具有划时代意义。巴西的媒体也聚焦了中国航母的发展。巴媒报道称，中国002型航母虽然使用传统动力，设计的外形也接近苏联制造的辽宁舰，但是这艘航母拥有比辽宁舰强大了很多的配置。002型航母可以搭载36架歼15战斗机，比辽宁舰提升了50%，这是一个巨大的提升。而那些没有公开披露的电子设备和雷达更是有了质的提升。同样正在上海江南造船厂建造的003型航母也吸引了巴西人的关注。各方分析认为，003型航母肯定会与前两艘航母不一样，会采用直通甲板设计，并配备先进的电磁弹射系统，搭载固定翼预警机以及第五代隐身舰载机。有意思的是，在巴西网友的眼中，中国航空母舰的发展得到了他们的支持。在支持度最高的一条回复中，巴西网友写道，中国是巴西的天然盟友，两国可以相互补充。更有网友写道，中国同巴西很早之间就建立了伙伴关系，在最初的时候，中国海军的舰载机飞行员在巴西的航空母舰上进行训练，还有人记得吗？